欢迎收看《Kenny 闹星球》。上个礼拜呢，我们跟容貌稍微聊了一下在高中篮球的时代呢，以及在大学求学的时候打篮球的一些过程。但是这个礼拜呢，我们继续邀请到容貌来跟我们一起谈谈，在过去这5年，他在 CBA 是怎么样生存的，而且怎么样让自己的篮球的球技更加的进步的。容貌你好。嗨，大家好，又见面了，我是容貌。容貌，我们上个礼拜稍微跟大家聊一下，就是有关你高中、大学求学时代的一些打篮球的经验而且还有让大家知道，就说你不只是一个很强壮的篮球选手之外呢，你其实功课这个方面真的是一级棒的。对我们这种小孩的家长又喜欢打篮球来说呢，真的是一个我认为很好的榜样。那我儿子看完上一次的节目，一直在跟我吵，就说你不要拿容貌来跟我比，我没那么优秀。所以容貌，但是我下次我开一个训练营都记得来报名一下。是上课的训练营还是打篮球的训练营？都有，要一条龙服务。好极了，好，没问题。所以呢，容貌在这个我们知道你打球的风格是非常强硬的。那在过去这5年的赛季里面呢，在 CBA 那个地方打球的风格是什么样子？你可不可以稍微跟大家稍微先介绍一下？其实 CBA 就是说，当然的外援很强，那外援是真的是很多非常厉害的好手，像我以前的队友Ty Lawson然后打过美国队的 Kyle Fogg然后很多像 Tristan 那个 Thompson 也在那边，然后好几个像以前 Josh Smith 也打过，就是都会有很多非常好的 NBA 好手也都会去那边打。那边的强度其实真的是非常的高，那不只是人高。对，就是说你会看到那边动不动就是200公分、210公分，甚至220公分都有。对，不只是人高，那就是说连身体强度每个人都非常的厉害，可是都在一个碰撞非常激烈的一个联盟。对，所以这是一个有点像肉搏一样的联盟的环境。那所以虽然我知道你的身高体型虽然是高大强壮，但是跟这样子的一个环境比较起来，你觉得你的竞争是有什么样子的学习吗？还是你认为这个对你自己有什么样加强的一个效果呢？我觉得其实你会慢慢适应，就是说类似说把我们丢到极地去生存，然后你的身体、你的心智会慢慢去适应在那种极端的环境这样去生活。那一样，这也是当初我为什么会直接选择性跳到 CBA 的原因，就是说我想要让自己赶紧适应在高强度联盟里面怎么样去让自己生存，对也是一种方式。那就是说你会慢慢的适应他们的碰撞然后你的打法也会慢慢的跟他们相似。对，所以你在高中的时代，你爸妈跟你讲说85分以下成绩单是不准打篮球的。那你在过去5年，你在 CBA 你给你自己的评分大概是打几分呢？ CBA 表现其实我觉得5年中是一个不能用分数来评断。当然如果说每个人的分数当然一定不一样，可能在外界的眼中会觉得容貌可能就不及格根本没有表现好或者是之类。但是因为像我自己，我觉得这5年中我是不断的在进步。对，就是从每一次的 CBA 回来打中华队，然后再回去 CBA， 这样连续的5年，我觉得真的是让我就是吸收到很多经验。那我的不管是打球的沉稳度在各方面的技巧，当然都变得比较好。对那当然还是有很多地方需要再让自己更好，因为毕竟我前面还是有很多更好的球员。像我们也知道，像阿俊，我们都看到阿俊的进化。像他今年就是独扛大梁，打球队的主力。那我到现在我还没有办法当到主力的角色，所以其实很多地方都还是需要加强。但是说给自己这5年，其实我觉得我很尽力，我觉得我很努力，我也很尽力。那我觉得努力是应该的，但是我觉得我可以再更努力一些，然后让自己更进步，让自己变得更好，这样子。很棒。因为呢，说真的啦，在异地异乡打球，本来就要担负起一些不同的压力嘛。那也不是说你自己有这个能力，你的球队就会一定给你共同或平均或者是公平的上场的时间。而且每个人打的位置不一样，有的时候后卫在大陆可能就比较多一点的机会，那像你打的位置竞争性可能又有点不一样。所以我个人认为就是说，只要你自己对于这个时间点你有一个真正的学习，那就已经是非常棒的一张成绩单了。可是呢，在这5年当中，
你的认知，就说在身体碰撞的激烈度来看，在 CBA 的激烈度比较强呢，还是在美国的大学的激烈度比较强？这个比较厉害，这个比较特别点是在 CBA 比较多是属于就是身体上的接触，就是说像是你切入，我直接用身体直接把你停住，比较多这样子的情况的碰撞力。在美国比较像是你其实都过得了这些人，对，但是当你过了之后，你又能不能上篮就是另外一回事，因为他们都在高空作业。所以荣茂，在你的打篮球的这个生涯里面啊，你很多的时候都是被定位成在防守的大手方面。那另外呢，就是你就是一个 energy player， 然后呢，以无比的企图心跟对方来对抗。你有没有碰到一些球员，是你真正的就说啊，我真的就是守不住，他真的天分太高了，或者身体太强，有没有这样子的人？有啊，有遇过好多，像好多，很多，真的很多。就是在 CBA 遇过蔡老师，他在山东是真守不住他。对，就是你不管用了各种方式，就是前一天就算去 study 他的影片啊，有的没有的，在比赛场当中，你就是完全发现你什么都比不赢，速度不够快，技巧不够好，然后身体也不够他强壮，就都守不住。对，因为其实，在 NBA 里面，或者是打过 NBA 这些球员，怪胎真的太多了。真的，毕竟他能打到快队的首发，不是没有原因的。他明明你知道他要做什么，那你还是就是挡不住他。这个就是有的时候啊，这个天生的条件真的是有点不公平。不过这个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不过没关系。那个，我们今年确定没有任何球队有Ty Lawson。不过重要的是，在除了这个 CBA 的比赛里面，在过去这几年，你一直在中华队都有一些非常突出的表现，甚至呢，在个人的技巧方面也有很大的一些进步的跟突破，特别在三分的投射。那在这个方面呢，你是不是有下一些特别的功夫呢？其实是这样子。那投篮，相信 Kenny 哥你也知道，投篮就是日复一日的一直投，它没有任何的捷径。当然说有可能说帮你修整动作，技巧上可以稍微做一点调整，让你比较稳定一些。但是就是你必须得一直练。那其实过去这5年，福建一直以来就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射手球队，全部都是射手，不管从1号位到5号位。那我们队上其实有2大射手是曾经的都是3分王，对，都是 CBA 的3分王，陈林坚跟赵泰龙。所以就是从他们都是 average 大概4成5以上的投手在赛季，而且出手数非常非常的多。对，所以就是说从在训练中，因为你在一个好的环境，你就会进步。所以在训练中，我其实就是一直在观摩他们的投篮，不管是在各种时候，不管是他们加练的时候，或是比赛的时候，或是我们在练习的时候，然后偶尔会跟他们一起训练，也可以做一些询问跟指导，说到底怎么样可以让自己投篮变得更稳定。对啊，然后当然就是开始像我刚刚讲，就是一直练。但可能我投篮在天赋上也许没有那么好，所以花了比较多的时间，才稍微把自己的投篮练得比较稳定。对啊，客气了。本来要在自己的技巧的磨练上面嘛，那很多小朋友或年轻的球员呢，在很小他们就投大量的3分，所以一直投到他们已经到中年的时候呢，我一直认为啊，投篮跟练肌肉一样，有所谓的成熟度。你有投篮成熟度，你也有肌肉成熟度，因为那个是日积月累堆积出来的一些经验。所以以你的年龄来看，肌肉成熟度跟3分投篮的肌肉成熟度来看呢，都还有一点点小小的距离。不过我相信在很短的时间，因为你这么有心，一定会越来越好。那更重要一点呢，我们刚刚讲到中华队的时候呢，就是有这么多你参加中华队，你从年轻就参加中华队了嘛？有哪一届的中华队呢的之间的经验或过程是让你印象最深刻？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
我觉得就是当时我们上一次我们出征的时候去那个打亚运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很好的经验。我们去印尼、去雅加达，然后就是说对手都很强，我们都知道我们的对手是谁，然后当时也有大陆啊、菲律宾啊，就是各路好手。然后我们然后最后当时又要我们又没有规划，所以我们当时全本土来作战的时候，然后打到了第4名。其实那一次在球员心态以及这是大家沟通的每一场球，都是一个很好的回忆。对啊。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阵容，没有规划球员，那你觉得有规划球员跟没有规划球员打起来的差别最大在什么地方？其实就是第一个，我们为什么需要规划球员？当然就是说大家各个国家都喜欢找就是美国球员啊，然后来规划之类的。那为什么？因为他们的天赋好，他们高，可能身体素质较好。那为什么要找他们的原因，就是说这些球员可以帮助球队进入另外一个层次，然后这些球员可以做到的事情可能会比我们还多，甚至可能说跳得比较高、比较准啊，什么比较强壮啊，各种原因。所以当你有规划的时候，就是在对方会有一个很大的心理压力，就是哇，对方有一个虽是外籍球员啊，然后就是又能跑又能跳的时候，你是对他有一个很大的心理压力，对吧？就跟当时我们几年前我们有 Q 一样，就是在对方会造成一股压力，说哇，这个球队不是都是矮的，有一个高的在里面，然后又手又长，然后又会跳又聪明，这样子。像你看韩国那个 Raleigh， 他不高，但他非常的强壮，而且他打球非常的聪明，所以韩国队会一直喜欢用他这么多年的原因。对，所以多了一个像这样子的选手，的确可能可以吃掉很多有效时间、有效篮板、有效防守。那所以没有这样子的人的时候，你会发觉你自己在这几个方面的责任变得更重大吗？那当然，就是说你今天当你面对到一个有规划球队的时候，你就变得说你又要去扛这些人。那当然对我来说，我是稍微有些习惯了，因为毕竟去了美国也都是遇到这样的选手，所以就是说啊，你都遇到类似一样的人，那不是说他们不好，但就是说他们也能被规划到一个国家里面，一定是有一定自己的能力。对啊，对，一定的水准。那就是说，其实不管怎么样嘛，死马也当活马医啊。你没有规划，打人家有规划，你就是得硬打。那成绩出来是我们不一定会输啊，我们也是赢过啊。所以你看，在亚运会，我们也赢过很多个国家。对啊，那也只是这个原因，就是人家也有规划啊，但是我们还是能赢。就是这种全力以赴、拼了再说这种精神嘛，对不对？对，球是圆的嘛。搞不好那天他落赛，然后拉肚子没吃好，然后那来比赛说你不好，对不对？对，不过所以以你球员的角度来看啊，你觉得中华队如果要归顺洋将的话，你觉得是什么样子的球员是最符合中华队的队形呢？以这样说好了，台湾的球风啊，因为我们比较矮、比较小只，我们200公分真的不多，所以台湾的球风是属于小巧灵，就是比较快。然后打的反击、打快攻的速打非常的快，所以我们必须要的规划可能没办法找那种比较跑不动的，打大个比较吨位比较重的，对我们来说就不太适合。我们就会比较适合那种比较轻盈，然后愿意做防守，因为我们就是篮板抓不到，然后防守在大个子的层面上我们会比较缺，那我们可能会需要说，同时有力量，然后又能做跑动，对，然后也可以策应，就能有力量能跑动也能策应，然后当然也要有得分能力，然后最后是肯做篮板跟做防守的。那我刚规划出来可能就只有LeBron James合适而已，其他都不合适了啊。人都已经找到了，对不对？这已经一条龙的服务嘛，不但分析过了，然后人也帮你找到了，那现在只差我去卖车子、卖房子来筹钱，帮中华队来找 LeBron 好。我觉得可能卖房卖车都不够啊，可能要卖个城市才够啊。跟你说，我觉得这个可能可以请到 LeBron James 的儿子来了。你说 Bronny 吗？是3儿子。不过我们刚刚知道，就是说荣茂，你对于中华队的需求跟了解跟需求呢，看起来是有一定评估的，所以我在这边也跟你分享一个，我们自己本身呢，在工程师球团里面，我们也有我们球队所需要的一个人。
那个人叫做胡荣茂，所以你觉得怎么样？好了，不闹你了。不过今天呢，我们跟大家一起来跟荣茂调篮球的时间过得非常的快，所以也到了最后要这个跟大家说再见的时候了。所以呢，也希望各位喜欢篮球的球迷们呢，可以每个礼拜呢一起定时来收看我们 Kenny 闹星球。谢谢荣茂今天接受我的访问，谢谢 Kenny 哥，谢谢哥，生日快乐，谢谢，谢谢，拜拜，拜拜。